江门大哥宁愿冒着大雨拖车找我维修减震，也不愿意在本地当冤大头。起因是大哥想跟朋友开车去自驾游，临近出发时，朋友坐在车上觉得很不舒服，就让车主去 4S 店做个底盘保养。没想到空气减震竟然有漏气，4S 店建议是换新后2条减震，总共是43800。大哥不想临近出发了，车子有安全隐患。朋友说之前收藏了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去到主页联系我们拿到维修的方案。大哥不敢相信，只需要 4S 店的1/10价格，再三确认后就把车拖过来维修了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也点赞收藏起来，万一减震漏气了也有应对之策。最后大哥还给我转了个666的红包，你们觉得我应该收吗？